孔子、庄子、韩非子都在书里面专门警告过这座山，这里有种会说话、会剥人衣服的生物，上古存活至今。一个村子在10年之间死了36个人，政府查不出原因，最后呢，整个村子全部都搬迁了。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文，今天我们聊哀牢山位于云南省中西部，绵延500多公里，面积呢超过2万平方公里，最高海拔超过3100米。单从这些数字上来看，在中国呢并不算特别的出众。然而这个体量的山脉全国有很多，但哀牢山有一个极其罕见的特征，它是什么呢？它几乎每天都会突然的冒出浓雾，没有任何的预兆，来得极快，浓到伸手不见五指，人一旦走进去，指南针失控，方向感呢荡然无存，就像进了一个没有出口的密室。当地人说，进了那个雾里面，连自己的脚步声都消失了。在1993年的7月，村里面有一个刚刚成婚的年轻人，叫赭富才。那天呢，他就在家里干活，突然发现母亲很久都没有动静。进屋一看，母亲已经躺在床上了，没有外伤，没有挣扎的痕迹，人已经走了。他还没有反应过来，透过窗子一看，妻子呢正在院子里做家务，突然一下子倒地，开始抽搐了起来。随后呢，他就立马冲出去，跑到妻子身边的时候，妻子也没了。他慌忙打电话叫妻子的妹妹赶来帮忙，妻子的妹妹一路跑过来，刚到门口之后也一头栽倒了，死在了路边。而就在同一天，村子另外一户人家又有人突然暴毙了，1天之内4口人死亡，没有人知道是什么原因。消息传出去之后啊，当地的卫生部门立马组成调查队赶往了石崖口。调查队到达当天啊，又有一个村民以同样的方式死去。他们对所有的遗体进行了检查，死者除了轻微的腹胀之外，没有任何的外伤。随后呢，经过检查，排除了中毒和投毒的可能性。调查组呢，在村子里面驻扎了很长的时间，结果呢，什么都没有调查出来，最终呢就撤走了。但是死亡呢依旧没有停止。调查组离开之后不久，村子里的一户姓李的人家开始接连出事儿。大哥在睡觉的时候突然没了，几天后呢，妻子也突然死亡。再过了几天，老父亲李成美又猝死。3口人前后不过10几天，家里只剩下了2儿子，带着一个不满1岁的孩子，精神垮了，最后呢自己也没有撑得下去。只有那个孩子被政府送到了孤儿院，成了一家5口最后的存活者。那么从1993年到2003年，整整10年之间，石崖口村以同样不明原因的方式死了有36个人。调查先后提出了柯山病、科萨奇病毒等一系列的各种假设，对山里的水源、土壤、牲畜全部取样化验，最终的结论是没有发现任何足以致死的异常，唯一的超标项呢只是大肠杆菌略微的偏高，但那个程度完全不可能导致人的突然死亡啊。时间来到了2003年，当地政府做出了决定，整村搬迁，所有村民强制迁出，整个村子呢彻底废弃了。而就在搬走之后，再也没有人以那种方式死亡，这件事呢就这样停在了这里。而就在2021年，哀牢山再次引起了全国的关注。4名来自专业地质调查机构的勘察队员进入了哀牢山执行作业任务，而这4个人呢都是退伍的军人，曾在武警黄金部队服役，体能呢也十分过硬，野外生存能力经过系统的训练，他们进山前的准备十分充足，砍刀、铲子、羽绒服、保暖内衣，还有一些汽油。那为什么要带汽油呢？因为在哀牢山那种湿度极高、随时需要取暖的环境里面，汽油也是最关键的物资之一。然而除此之外呢，他们还带了一件叫做 RTK 的高精度定位仪器。这个设备只要一开机啊，外界呢就能立马接收到信号，然后精确到厘米级别定位到你的位置，是野外失联时最有效的自救手段。按照原定的计划，他们当天下午就应该出山啊，不需要在山里过夜。但是呢，约定的时间1分1秒的过去，没有人出来，联系呢也彻底中断了。然而值得一提的是，他们原本找好了一名当地的向导，但那个向导在最后一刻突然反悔了，说什么都不愿意进山了，4个人只能自己进去。然而第2天，大规模的搜救展开，进山之后发现了他们临时搭建的避雨棚，还有一些生活的痕迹，还有用红色油漆喷在树上的3角形路标，这是他们为了防止迷路而做的标记。但奇怪的是，所有路标彼此之间距离很近，说明这4个人一直在同一区域，始终找不到出山的方向。
而哀牢山内部存在地磁的异常，指南针在里面会失效，4名经验丰富的野外人员呢在地磁干扰下迷路，这也可以理解啊。但是他们带了 RTK 设备啊，只要开下机，搜救队呢就立刻能够找到他们。可是整整过了7天的搜救啊，始终没有收到任何的信号，也就是证明那台设备啊从来没有被打开过。11月21日傍晚，搜救队在一处山头找到了3名队员的遗体，3人呈品字形叠放在一起，旁边的所有测量仪器一件也不少。第二天，在距离这里约1公里外的地方找到了第4名队员的遗体，官方最终给出的死亡原因是失温，但是呢，却有3个无法解释的矛盾围绕着整个事件。当时哀牢山的气温最低大约7、8摄氏度，不是极端的严寒，他们的保暖设备呢也非常的充足，汽油呢也没有用完，完全有条件随时生火，食物呢也有剩余，不存在被活活冻死或者说饿死的条件。第2名和第3名队员死亡的现场没有任何挣扎或者求救的遗迹，就好像所有人在同一时刻毫无预警的失去了行动能力，没有任何人来得及做任何一件事情。第3、第4名队员的遗体距离其他3个人约1公里，而且他身边什么都没有带，所有的装备全部留在了原处。救援队的专业人员在那片地形里面走了2个小时才能移动几百米，而这个人在深夜什么都没有拿，独自走了那么远，他到底在逃什么，让他连包都顾不上背就往前冲呢？结果呢也是没有任何答案。在清朝的楚雄县志里面记载了，康熙22年，有猎人进入哀牢山的一处山谷，发现里面骸骨遍地，数百具，刀具整齐摆放在旁，衣甲相互叠压，几百具尸骸倒在谷中，兵器完好，姿势整齐，就像是被某一种力量统一放倒的。而史书猜测他们可能是10年前三藩之乱的残部，但是他们是怎么死的，没有任何的记录。还有一条来自汉代史书的记录，讲述汉朝讨夷将军宋岳率骑兵进入哀牢山区讨伐当地古国的事情。结果是所有进入山谷的人和马全部死亡，而且死亡时的衣物全部消失，一丝不挂。它的原文是这样写的：衣履皆无，其状甚奇。旁人的解释是山中有怪，遇人喷毒，搏衣而去。那么把这2条历史记录和现代的36人死亡事件和专业队员的离奇失踪放在一起，所有线索全部指向了同一个地方，那么就是哀牢山，以及曾经在这里存在过的那个古国。哀牢国到底有多么古老，史书里也没有明确的答案。有说法认为它的起源和三皇五帝同期，鼎盛时期统治着东西3000里，西北4600里，是那个时代整个西南地区最强的政治力量。而他们的都城呢，就是在今天的哀牢山这一带。而在公元76年，哀牢国被列入汉朝的版图，正式从历史上消失了。之后呢，也只是留下了一些古迹和口耳相传的一些故事。而在《后汉书》和《华阳国志》里面记载了一些哀牢人的外貌：满身刺龙纹，耳朵带着极重的坠饰，把耳垂坠得极长，酋长的耳垂最长能够垂到肩膀以下好几寸。然而衣服的后摆特意做成了拖地的长尾状，象征着龙尾。他们不是把龙当作图腾，而是真正的相信自己流着龙的血。这并不是一种比喻，在《后汉书·南蛮西夷列传》里写得非常的直白。上古时期，哀牢山上住着一个女人，名叫沙伊。有一天去山里的湖中捕鱼，在水里摸到了一根硬邦邦的沉木，而沙伊只是触碰了一下它，结果呢，没有多久就开始怀孕了。10个月之后，一次性生下了10个儿子。在《后汉书》里有一句很特殊的话，叫其母鸟语，就是说这个女人说的是一种鸟一般的语言，不是正常的人类语言。到后来的有一天，她带着孩子们去湖边玩，那根沉木突然又从水里浮了起来。沉木开口说话：你给我生的孩子们现在都在哪里？然而10个孩子都被这个东西吓跑了，只有最小的那个没有动，他背对着那个生物就这么坐了下来。而那个生物呢，史书里说他就是龙，龙低头开始舔他最小的儿子。这个最小的孩子呢，被取名为九龙，后来呢成为了哀牢国的第1任王。
在《山海经·大荒北境》里也提到，哀牢国旁边的海中有岛，岛上有一种存在被记录为人面鸟身，两耳各挂一蛇，两脚各踏一蛇，名叫鱼强。脸是人脸，身体是鸟，头部呢和脚部各有两条蛇缠绕，整个造型极度的诡异。那么如果说这个是对真实生物的描述，那4条蛇可能是它的感知器官，分布在身体的两端。然而奇怪的是，类似的符号在万里之外的南美洲也出现过。那个神呢叫维克拉查，造型几乎如出一辙，它的头部和脚部各有多条长线向外延伸，整体半人半兽。而就这样，两个毫无来往、相隔大洋的古代文明刻出了几乎相同的东西。这个巧合大的难以用偶然来解释。哀牢山当地世代相传，山里有一种只有一只脚的生物，它呢在地上蹦跳移动，浑身覆盖着红色的毛发。它并不是普通的野兽，它会干扰人的意识，让人在不知不觉呢走向悬崖，或者说是开始不受控制的往嘴里面塞各种有毒的东西，直到死去。进山的人必须带铁器，据说才能够克制它。一旦遭遇它呢，就立马往山下跑，不能有任何的犹豫。那么这听起来就像村里老人编出来吓孩子的故事一样。但是你去翻公元前414年古希腊作家阿里斯托芬的戏剧，里面专门提到了一种生活在古印度大陆的独角生物，当地人呢叫它 Monocoly， 直译过来就是独角人。古罗马神学家奥古斯丁在他的著作里面系统的研究过地球上出现的各种奇异种族，然而独角人呢就赫然在例。欧洲中世纪的手稿、教堂的雕刻、地图插图里面，独角人的形象反复的出现。他呢跨越了不同的语言、不同的文化，还有不同的大陆，然而这些人之间根本没有办法互通任何的信息，但描述的却是同一种东西。庄子在书里面写道，有一种叫做葵的生物，用一只脚跳着行走，曾对千足虫说，我只有一只脚，走路已经很吃力，你有那么多脚，到底是怎么协调的呢？在《韩非子》里，鲁哀公问孔子，我听说有种叫葵的生物，只有一只脚，是真的吗？孔子的回答很耐人寻味，他说，这个世界中就没有一只脚的人类。他并没有说葵不存在，他说的是人类当中没有。葵的甲骨文型画得非常清楚，一只巨大的眼睛，左右各有爪子，下方呢是一条腿，但那条腿的弯曲方式更像是一条向上卷起的尾巴。在《说文解字》里面对葵的解释是，神葵也，如龙一足，类似龙，但只有一只脚。结合甲骨文的字形来看，那只脚很可能是它直立时垂低的尾巴，被当时的人误认为是独腿，那么这就是独角的由来。然而呢，在殷商的时代，葵可能是被当作神灵来祭拜的。殷商的青铜礼器上有一种几乎无处不在的纹路，叫葵纹，宽嘴，没有龙角，一足，尾部向上卷曲，商代的顶上刻满了这种纹路，那不是单纯的装饰，是图腾，是那个时代人类用来沟通某种存在的符号语言。然而到了宋代以后，民间开始流行供奉一种叫五通神的财神，传说呢它能够给人带来财富，但性情变幻，若不定期的祭祀便会降祸。古书里面这样记载，有人曾遭遇葵，对方开口说，好好祭祀我，我让你这辈子大富大贵。之后那个人呢就真的得到了很多的金银财宝，从外貌到性格，从能力到诉求，五通神的原型应该呢就是葵。现在我们结合所有的线索回到哀牢山，哀牢山里面曾经有一个古国，它的建立者是龙与人类所生，全民刻着龙纹，把自己当作龙族的后裔。这片山里历史上出现过多次大规模的没有合理解释的人员死亡，从汉代的骑兵队伍到清代的骸骨山谷，再到近代的整村死亡事件，这里世代流传着一种单脚行走会迷惑人意识的生物。而孔子、庄子、韩非子都用各自的方式提到过它的存在，而希腊、罗马、印度的古老文献里面也同样留着它的影子。4名专业人员进山，留下了无数个无法解释的细节，然后呢全部死亡。这里面到底有什么呢？也许什么都没有，所有的死亡最终都有普遍的自然原因，
是我们目前还没有找到而已。现在我们去哀牢山，可以看到哀牢山现在已经明确被列为禁止擅自闯入的区域，官方提示写的是6个字：存在不可预知风险。不是猛兽，不是地质灾害，不是恶劣的天气，是存在着不可预知的危险。而到底有着什么样的风险，也没有告诉你。好了，朋友们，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结束了，感谢大家的支持。后面呢，我也会陆续扩展一些神秘的未解故事，大家敬请期待。再次感谢大家，我们下期再见，拜拜。